原标题：连州1931一场大火见证民心所向，连州古城一隅。新华网黄浩，新华网广州6月24日电，黄浩，斑驳的石板古街，重檐飞翘的老宅，似乎都在向人们诉说着今天连州城的安静与祥和。1931年1月的连州局势焦灼，史料记载，红七军离开右江根据地后，历经四坊、长安、武冈等大小数十次战斗，武器弹药损耗殆尽，急需补充部队给养。考虑到连州是当时清源桥北江较为繁华的市镇，商贸发达，物产丰富，红七军决定进入连州。由于当地反动势力事先造谣污蔑红军杀人放火，红七军刚到连州时受到当地百姓的一时冷遇。然而一场大火则底改变了当地百姓对红军的偏见。连州市博物馆内保存了一张由黄兆兴绘制的红七军救火图。新华网黄浩有1931年1月的连州天寒地冻，但是红七军克服了恶劣天气的因素，军事行动进展顺利。据载，1月20日晚，红七军攻占了连县连州镇商业区。1月21日，红七军开始攻打连州老城。1月23日，在亲重机枪的掩护下，红军战士们英勇作战，眼看南墙就要被突破，城墙上的守敌狗急跳墙，为了阻止红军爬墙入城，将较满没有的棉被点燃后向城墙下扔掷，部分落到南门下毗邻城墙的板棚上，顿时火光冲天，浓烟滚滚。连州城新兴街、青石街、虚场街至荣子巷一带成了火海，展开全文。当时红七军一步决定先进行灭火和抢救百姓生命财产。连州市博物馆内展出的参加过救援1931年连州城大火的消防水柜。新华网黄浩连州市委党史研究室原主任黄兆兴介绍，大火烧起来后，由于当时正值冬季，天干物燥，人力有限，工具也不足，水供应不上，导致火势越来越大。见此情况，红七军果断从军费中拨出一笔钱，以两个铜板一担水的价格动员市民担水救火。消息一传开，救火的人骤增，几条街道上的消防水柜都开来了，大家挑水、喷水、抢救伤者、搬运货物，纷纷加入了灭火行列。第二天黎明，大火最终得以扑灭，连州百姓对此称赞不已。城内的粤楚商会为向红军表示由衷的感谢，自愿筹集了40000元大洋和一批布匹、药材，敲锣打鼓地送到了红军总部。一场大火见证了红军与反动势力的区别，更反映出了民心所向。黄兆兴介绍，红七军救火之举为连州以后革命工作的开展打下了坚实的群众基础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